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，我是李哲明牧师，很高兴在新眼光恩典悄悄话的节目中分享上帝的话。今天与大家一同分享的主题是承诺与关怀。我们所要看的经文记载在历代志上的第十九章，我要读第一节到第五节以及十二节到十三节。经文这样说，过了一些时候，亚扪的拿辖王死了，他的儿子哈嫩继位。大卫说，我要对哈嫩表示友好，像他父亲拿辖对我友好一样。因此大卫派遣使臣前往吊丧。他们到亚扪吊慰哈嫩王的时候，亚扪人的领袖对哈嫩说，你以为大卫派这些人来是为要尊敬先王，向你表示哀悼吗？当然不是，他派他们来是要侦查我们的虚实，好征服这国家。哈嫩就逮捕了大卫派来的使臣，把他们的胡子剃掉，把他们的衣服从臀部割断，然后驱逐他们出境。这些人受辱，觉得很羞耻，不敢回去。大卫听到这事，就叫人通知他们留在耶利哥，等胡子长长了再回来。耶押对亚比筛说，如果你看见叙利亚人强过我，就过来救援，如果亚扪人强过你，我就过去救援你。要勇敢刚强，为我们的同胞和上帝的城镇奋力战斗，愿上主成全他的旨意。根据经文，这场战争是由亚扪人先挑起的。因为亚扪王拿辖过世，大卫差遣使节向哈嫩来致哀，哪知哈嫩耳根软，竟然相信他的大臣所说的话。大卫派遣的使者是间谍，所以哈嫩当众羞辱他们，剃掉他们一半的胡须，割掉他们下半截的衣服，露出了下体。对希伯人来说，胡子是男性尊严的记号，剃掉胡子是一件非常大的羞辱，遭人嘲笑。因为在以赛亚书的第十五章的第二节提到，只有在遭上己哀的时候才要剃掉胡子。另外，大卫的使节被割去下半截的衣服，半身赤裸，哈嫩羞辱了这些人，并以此来羞辱所有的以色列人。在复杂尔虞我诈的环境当中，人们要单纯的去面对世间的险恶，是非常的不容易的。诚心以待，却以猜忌的心回应，实在是情何以堪。今天我们从经文看到承诺所带来的行动。第一个，大卫的动机是为了要悼念他已故的友人亚扪王拿辖，因为他曾经对大卫有恩情。大卫被扫罗追杀期间，在困难的时候，拿辖曾经厚待过他，因此大卫的做法如同面对他最好的朋友耶拿单的儿子一样。他曾经承诺过耶拿单要照顾他的家人，以至于当大卫做犹太王前进成为国王的时候，与耶拿单的儿子米非波设一同吃饭。如今他依旧以承诺和安慰的心同样安慰忧伤的人。第二个，承诺所带来的信任。经文当中里面谈到，耶押面临到亚扪跟叙利亚的军队的时候，他决定兵分二路迎战敌军。耶押迎战这个叙利亚的军队，他的兄弟迎战亚扪的军队。兄弟二人视情况需要互相的帮补，相互支援的计划，所以能够化险为夷。经文十三节如此说，耶押相信上帝必在这个战役当中来掌权，结果大获全胜。新约圣经路加福音的第十章记载一则耶稣的一个比喻，谈到好撒玛利亚人的故事。当撒玛利亚人看见一位被强盗打伤的人倒在路旁，他把这位受伤的人扶起来，并将他暂时安置在客栈里头，并要求这个店家给予照顾，而且允诺店家说，所有的费用必当支付。这个比喻是在强调关怀你的邻舍。耶稣在这个比喻当中告诉我们，你会爱别人吗？你就是别人的邻居。故事中那位被救助的受伤者是被爱的人，而付出爱心的好撒玛利亚人就是那位受伤者的邻居。罗马书的第十二章第九节到十六节也给予我们一个非常棒的教导。他说，爱人不可虚假，殷勤不可懒惰，可
要一味的款待。但愿追随耶稣基督的弟兄姐妹，以单纯的心去面对这个复杂的世界，虽然这个世界充满了诱惑，当安慰与关心被需要者的时候，我们的付出不是因为有条件的来去得到所谓的报偿，而是因真理甘心乐意的为主而做，因为信实的上帝也将他起初创造天地的祝福赏赐凡求告依靠他的人。愿上帝祝福您，我们一起来做一个祷告。主啊，愿我们以真诚的心待人，乐意款待那些眼心以及孤苦无依的人，因行你的真理将道成肉身的基督生命建立在人际之间的互信之中，将丰富的恩典之约赏赐凡归向基督的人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